这个、哦，这个我觉得对那个上班族很好，因为他这个，因为他是无线，可以一直随着自己的喜好去移动它。像我现在就是什么，把它放在这个自己的肩胛颈的部分，啊，做使用。那但这个东西哈、哦，它是用扭捏，它不是用震动的，所以是这个东西就是它好像感觉好像手在后面帮你捏，有没有？帮你捏的那种感觉。那我觉得这个对上班族来讲，或是你长时间长途驾驶的朋友来讲，这个很适合。那充饱一次电，充三小时，充饱之后可以连续使用两个小时，两个小时，哦，这个真的很舒服。